沈总，有时间聊两句吗？我正要去开会，不会耽误我们太久的。坐下说。最近公司业绩一直下滑，董事会很不满意。照这样下去，改变方案也是迟早的事。计划书我已经做好了，主要是针对新人快销，我对公司进行了一些战略调整。你看看这个，这个是我特意让人找的新物料，你觉得怎么样？ 手感上和我们一直用的面料很像，但是价钱只是之前的一半。所以呢？所以如果咱们这一季的服装全部采用这种新面料，成本至少可以降低一半。不行，绝对不能降价。为什么呀？想在短时间之内提升业绩，摆脱失恩和 lazy 的夹击，只有降价压缩成本才是咱们唯一的选择呀。 对 Alice 来说，绝对不能选择的就是降价。如果用这种便宜一半价格的布料的话，不光是对我们原有品质的伤害，更是对消费者的欺骗。沈总，你这也太较真了。对于一般顾客来讲，他们根本分不出来这两种布料有任何区别。而且你看施恩，人家不是也卖得很好吗？你为什么不可以换个思路呢？正因为他施恩卖得好，所以我们更不能跟他打价格战。 完全放弃我们自己的优势。Alice的品牌创立到现在，向来最看重的就是高品质，这是我们的原则，绝对不可以被施恩影响。沈总，好了，不要再说了。我知道你身为公司的副总，非常紧张公司的现状，但其实呢，策略并不只有降价这一种。我已经想好了应对的方法，跟我来。 大家都看到了啊，这次的设计全部走高端定制路线，限量生产，每款设计每个 size 在每个店面只卖一套，卖完为止。这些设计好归好，但是看起来成本就很高，而且为了配合这种高端设计，我们还要把店面整体升级一下，这样成本不就更高了吗？戴维。 我已经做了初步的预估，一间门店的装修成本在20万，那么我们全国有300家门店，总价可以控制在6000万以内。6000万，这可有点多啊！咱们现在的业绩一直在下滑，账面资金并不充裕啊。这正是阻止销量下滑的有效措施。既然施恩走的是低价快销的策略，那我们 Alice 更要提升品牌的价值，也就是说，施恩做的越低廉，我们品牌就要越高端。装修门店是为了提升顾客来店消费时的整体感觉，对顾客来说，舒适自在的购物体验能让他们对品牌更有归属感。但最重要的，还是要卖设计，卖品质。看来你们都已经做好决定了，亏了我最近还在一直加班统计数据找物料。邵总，你也辛苦了。 我们都是为了公司的发展在努力。其实我还有一个项目，想让邵总你来负责。什么事儿啊？现在已经是一个数据为王的时代了，所有关于客户的数据信息都会是对 Alice 进一步发展的重要资料，所以这些客户信息不断积累整合的工作就显得格外重要。一会儿我会让文熙去找你，跟你来具体对接。 你说的有道理，但是这件事情听起来就要花很长时间去运作呀。所以，我才希望由你来亲自监督。既然沈总对我有信心，我尽力做到最好。现在 Alice 面对的竞争比任何时候都要激烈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共同努力，不能有丝毫的松懈。 叫默许，现在施恩的低价快销应该就是他干的。Hello，别催我，马上就好啊。我今天不是来催你的，我来是想跟你说，你今天表现得非常好。是吧？哎呀，现在施恩和 Lazy 一直在冲进我们品牌，我
不应该再努力一点吗？这个觉悟挺高的，那你还记得你另一个任务吗？另一个任务，冯畅先生。嗯，你可以吗？陆总，麻烦您现在是不是休息一下。陆总，您的咖啡。嗯，谢谢。他是不是你猜啊？哇，太帅了，好帅啊！没有什么男朋友给多好。陆总，衣服都给您挂好了。我就喜欢这种款，太帅了。今天除了我，还有谁要拍摄？ 还有 Alice 的首席设计师秦野。很好，谢谢。没有别的事儿，我先出去了。咖啡送完还不出去？哟，怎么就你一个人过来了？秦野呢？ 秦野在洗手间，他好像对自己的造型不是很满意。不过我得提醒你啊，这次秦野过来啊，也不一定能拿到第一。你就这么对秦野没信心啊？也不是没信心，但是陆准来了嘛，这局面就很难说了。你这么看好陆准啊？从客观的角度来说呢，无论是外貌、影响力、公众形象。 他都不比秦野差。从主观的角度来说嘛，我喜欢他呀。你至于吗？他到底哪里好了？哪哪哪儿都好，哪哪哪儿都吸引我，哪哪哪儿都……这边都准备好了，您这边过去看一下。啊，好的。 陈大主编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没养成敲门的好习惯啊？这么多年老同学，有必要这么进来吗？我还真没有你这种老同学。为了对付我，你竟然利用齐磊！哎呀，过去的事情不要再提了，咱们再伤言伤。如果你玩不起，认输嘛。 你要是喜欢用这种方式玩下去，那行，我们拭目以待。哼，我就喜欢你这种性格，那咱们走着瞧呗。哟，孙总来了。嗯。陈总编，咱们真风尚这么专业的杂志，这一次的评选应该不会专门为了某个人开个后门什么之类的吧？ 你们的关系我懂的，孙总这次过来不是专门过来警告我的吧？我哪儿敢呀！我最多也就提醒提醒而已。而且为了表达我对贵社的尊重，这次我是专门过来送照片的。这孙总要求还真完美啊！放心。 这照片我一定会好好保存的，谢谢。行，那我就不打扰两位了，你们接着聊，先撤吧。嗯，拜拜。陈总编，如果这次赢了，请你吃饭。金总，这就是您的休息室了，请在这里稍等一下，摄影棚正在准备，一切就绪，马上来找您。好，谢谢。 哎，真是巧啊！在哪儿都能遇到你。这里还有别的休息室，我想安静一下。不好意思，其他休息室现在都有人在使用。阿迪。哎，小薇姐，这位是秦野设计师，这位是陆总。
陆总，要不先给您造型？我就算了吧，谢谢你。就是，我们陆总这么帅，根本不需要化妆师。对呀，他剪毛好长啊！对呀，这又有品味，鼻子那么挺，超有型。这是你们针锋上的休息室，还是交易所？你们都不用工作了吗？ 还是嫌工资发的太多啊？秦总，您这点钱吧。我有事，这就交给你了。哇，耍大牌哦，何必要难为下边的人呢？假惺惺的，装什么好人呀？哼哼，果然是大设计师啊，这脾气就是大。 好，衣服整理一下，先生的妆补一下。对，右边头发，领结，领结。先生后边衣服，对，再拉一下。好，OK， 何先生是个光啊。哎呀，你接近伊恩，肯定是有目的啊。哼，一个男人。 接触这么优秀、这么能干的女人，会有什么目的呢？难道说除了我以外就没有其他男人接近过她吗？我一眼就看出来，你接近她肯定不是单纯的原因。那我搞不清楚了，一个男人欣赏一个女人、追求一个女人，在我看来那是天经地义的事情。你是不是过于敏感了呢？好 ，OK， 咱们开始吧。OK，谢谢。哎呀，别以为我不知道。 对英没安好心，如果说因为一个男人喜欢一个女人而追求她就是没安好心的话，那你岂不是一直都没有安好心呢？警告你，你给我离英远一点。远一点？怎么样才算是远一点呢？难道你忘记我们俩是邻居？ 而且又是合作伙伴，于公于私，交集只会越来越多。还有啊，沈渊，他是单身，我和你有同样的机会去追求的，难道你对自己就那么没有自信吗？你这人说话怎么那么无耻啊？看得出来，你很在乎他，那么他对你呢？ 这件事情由我找你来关心，是不是？你想太多了，我真没有空关心，我只是善意的提醒你不要自作多情而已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哦，那说说看，你想搞垮 Alice？Alice，我为什么要搞垮她呢？她可是我重要的合作伙伴之一。嗯，你骗英把股份给你，还装作一副不在乎的样子，是不是？ 那你告诉我那些股份值多少钱呢？我在乎吗？再说我要给的是他自己，不要。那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办呢？<笑>你就是个混蛋！哦，你喜欢这么聊天是吗？好啊，那待一会儿我就约上沈岩吃吃饭、喝喝茶，然后再去他们家认认真真、仔仔细细的研究一下那些股份该如何处置，怎么样？ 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就保持这个状态非常棒。出了。难道沈烟就喜欢从原始社会回来的野蛮人吗？哇哦！秦烟，你干什么？看来秦大设计师对我的敌意不是一星半点啊。 我相信秦也不是一个轻易动粗的人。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是我故意在挑衅？我的意思是，也许你们两个人之间有一些误会。哇，今天拍的差不多了吧？要不然咱们先到这儿。安迪，拿过来看看怎么样？好的。嗯，看看，怎么样？哇，这张照片好有味道哎！我应该多爆料一下你们两个。 肯定特别吸粉嘞！稍等一下，就是这一张。哦。
哦，果然有意境，不愧是国内一流摄影师拍出的作品啊，让我想起了一部美国的电影《愤怒的公牛》。曾主编，嗯，很感谢你今天对我的安排，谢谢。哎呀，你太客气了，今天辛苦了，我们一起吃个饭吧。很抱歉，我提前有约。哦，那就改天。 再见，拜拜。那我们去吃吧。不好意思，我还有公事。哎，哎，这他应该反省一下了，做事总是那么冲动。这秦野啊，也是太在乎你了，不过的确太小孩了。 照片呢？可以发了。哎，你看新闻了吗？不会吧，司令，网上有人说秦野抄袭，肯定是假的，一定有人在黑他。 全是对秦野的负面报道，好多人在网上骂他。我们是不是应该出一份声明，帮秦野澄清一下？我没有找到他之前，先不要回复。你继续给他打电话，打到他接为止。行。喂，依言，我已经知道了。秦野怎么说啊？他不在公司，打电话也没人接。 这事儿发生的太突然了，之前完全没有风声了。你能查到来源吗？据说是一个不知名的小报报道的，信息完全查不到。据我多年的经验，这只是一个开始，接下来会有更猛的料。现在最关键的是要找到他。你也别太着急了，我帮你一起找。有什么消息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。好，那就这样。
爷，你别着急啊，这件事情我一定会把你查清楚的。哎，先喝口水。你为什么要跟踪陆准？上次我们拍完照片，我开车回家路上，看到他和孙彼得一起吃饭，我早就觉得他有问题。你还有空管别人的事儿？你先管好你自己的事儿吧。我的事儿？ 我有什么事儿？这消息已经传遍了，你自己看。这不是真的吧？ 啊？是。是什么意思啊？易恩。 你别问了，总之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是什么样啊？爷，你相信我，我有了苦衷。什么苦衷？你告诉我。易恩，你别逼我了，你别逼我了。你知道这件事对你来说有多严重，对Alice来说有多严重吗？易恩。重磅消息：一位不愿意透露身份的举报人向记者爆料。 Alice 金童设计师秦野于大学期间参加的校园设计大赛手稿涉嫌抄袭。爆料人向我们提供了金童设计师秦野于2010年6月参加校园大赛的手稿。此次曝光的手稿一共有三幅，这三幅手稿画面优美，线条流畅，不管是配色还是思路，都让人眼前一亮。即使是今天看来，依旧是一组不可多得的优秀作品。但是这三幅手稿与我们金童设计师秦野的抄袭事件究竟有何联系？ 爆料人并没有详细说明，不过我们的举报人自称已经核实了抄袭事件属实，并将在随后还原事实真相。目前 Alice 公司与秦野本人并未对此事作出回应。那么究竟是天才设计师的欺骗，还是有人恶意污蔑？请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我台将对此事追踪报道。
房子呢。给，给你补补，吃哪补哪。你觉得这一个够吗？啊！我现在整个右胳膊都废了。差不多得了啊，你得最近吃啊。哎，这是你的义务。要不是你拉着我去打篮球，我的右手能断吗？如果有一天你只剩下一条胳膊，那大哥我养你。我可是正直男人啊，不靠天不靠地啊，靠的就是自己。别嘴硬了，需不需要帮忙？我还有左手呢。身残志坚啊，可以啊。好好了，别影响我设计思维，快出去啊。真不需要帮忙、啊。去找你的伊恩吧，啊！来的好巧啊！给我一个解释。进屋说吧。就在这儿说。这个戒指为什么会在你这儿？上次你跟我讲完在法国和那个酒吧老板的故事之后，我主动联系了默许。所以是默许给你的？我知道这个戒指对于你来讲很重要，所以想想办法了。你花了多少钱？我给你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可能钱对于我来讲最不重要。如果你是想跟我谈合作的话，对不起，我没这个兴趣。陆总啊，我觉得之前咱们发生的事有点小误会，在这兄弟给您赔个不是啊。误会？施恩偷了我的设计，那叫误会？法院的传票应该很快就到了。误不误会的，你去跟法官解释吧。原来你是为了这个事情和孙彼得吃饭的。你知道的事情好多啊，也是那个秦野告诉你的吧？他这个人真够闲的了，知道自己做不成设计师了，改行做狗仔了是吗？什么叫做干不了设计师了？请你说话注意一点。开个玩笑，何必要那么当真？我知道是秦野的不对，但你不能怪他，他只是对我有敌意而已，也难怪，这么多年他对你和艾丽丝付出了那么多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也会这么做。他只是路过，碰巧看到了而已，然后就怀疑我、跟踪我、偷拍我。哇，你说这个人对我有多用心啊？自己身上那么多麻烦不去解决。他身上的麻烦，他也才知道。我该怎么理解？说他心宽。虽然现在的情况对他特别不利，但不管结局怎么样，我和 Alice 都会和他一起面对。理解。他在你身边陪了你这么多年，可能是这个世界上除了叶奇磊对你最好的男人。那这个戒指你是怎么得到的？我把 Lazy 开业的设计原稿给了默许，然后答应他们
不告他们。这个时候你是不是应该表现得很感动？其实设计稿已经被摄恩盗用了，就算我告他们，也只是能拿回一些小小的补偿而已。还有，雷子刚刚进入中国，就摊上这么大一个诉讼官司的话，并不是一件什么好事情。不如，我和他换回一些我想要的东西，或者说，我想要送给你的东西。我确实也没想到你会这么做。我欠你个人情。这事可大了，我还以为我们已经是朋友了呢，朋友之间是不用这么见外的。谢谢你了。菜都凉了。如果秦总在大学时期参赛的那四张设计图是抄袭别人的，那法国这场秀的所有设计不都成了抄袭作品吗？陈总导，老大，霍老师来了，在会议室等您呢。我先出去测试了。好。霍老师。啊。石延之叫您来的。来来来，坐下说。秦野被曝抄袭这件事，我相信这件事情秦野是被诬陷的，他是什么样的人你也很清楚。只是这件事情已经闹得沸沸扬扬的了，先前是不愿意降价，股东们已经对我非常有意见了，后来是专卖店升级改造又花了一大笔钱，我的耳朵都被吵出老茧来了，现在又出现了秦野这件事。对不起，让您担心了，不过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在最短的时间之内把这件事情处理好。我相信你的能力，可是做事不能过急，这事要慢慢来，先把秦野这件事情处理完再做其他的事。您的意思是秦野设计的新品先缓一缓，另外门店升级的款项虽然已经拨了下来，但是还没有启动，也暂停吧。可是项目已经展开了，如果现在要停下来的话，损失可能会不小。秦野诚信的问题，不仅影响到他个人职业的生涯的发展，还会影响到整个公司，带来连锁的反应。当务之急，还是要挽回公司的形象啊！你也别着急，等这件事情过去之后，各个项目我们再重新走到正常的轨道。哦，对了，秦野最近到哪里去了？他没来上班。这个时候他躲起来，都有点不正常了。你也知道秦野是什么样的个性，他向来就不会处理公众问题。这件事情说起来我还有点印象。当年比赛的时候，齐磊没有参加，秦野是第一名，孙彼得是第二名。您是怀疑这件事情和孙彼得有关？发现我最近时来运转呐，真的，连老天爷都帮我。石人最近发展的这么顺利，秦野出这种事儿，我看 LC 那几个股东过不了多长时间就要亲自打电话约我去高尔夫了。LC 的股东找你打高尔夫？想知道啊？不告诉你。不说算了。人怎么一点幽默感都没有啊？啊！前两天我去打高尔夫，正好碰到 LC 那三个股东，哎呀，我赔一路笑脸。现在你们出这种事儿，我看你们笑到几时 ？LC 会变成怎么样，我不好说。不过这一次秦野，真的就别想在市场这儿混了。我说实话，我自己都想不到，我这个老同学竟然有这种黑历史。连法国的大秀都是抄的。
忙什么呢？陈大总编，你怎么那么有时间？你不会告诉我你又是路过吧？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叫我魏魏，你怎么总是记不住啊？我今天来是给你送照片的。什么照片？上次你拍的，你忘了？看看满意吗？哎呀，看到人家都害羞了。不过你们针锋上的这个摄影水准，名不虚传。那当然了，我们国内第一时尚杂志的称号又不是吹出来的。不过也是因为你颜值高，才会拍出这样的效果。您过奖了。在看什么呢？你也这么八卦？这种新闻想不看到都很难，铺天盖地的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倒是你们很奇怪啊。这一次你们没有做任何报道，这不像你们的风格。这种新闻就是胡说八道、颠倒是非，秦野根本不可能抄袭。你很相信他吗？与其说我信任他，不如说我更信任他的自尊心。他的自尊心不允许他这么做。你看看我，你来这么长时间了，还没有问你喝什么，喝点什么？按你心意。是不是你？很像吗？像死了。我觉得也像，不过这次真不是我。就秦野这种陈年老底，啊，我怎么挖掘啊？也对，这么多年前学校的事情我都不知道，你没有理由知道的。哎，那到底是谁？你呀，这么帮我，谁爆的料？不管谁爆的料，秦野这一次算是完蛋了。我当年跟秦野在学校的毕业作品，都曾经被老师推荐参加过一个比赛，当时他高我两分，他第一，我第二。这个能怎么样呢？你第二，正常啊。我不是说这个。我是说啊，看了这篇新闻，我敢肯定，法国的大秀一定不是他自己做的。秦野，你一个臭小子，你这回死定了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还有啊，啊，你要怎么对付沈一恩呐？怎么对付秦野啊？我都无所谓啊，但是。你不要再拿叶奇磊说事了，心软了？我跟他好歹同学一场，人家走都走了，死者为大。再这么心软，蛇恩永远出不了头。
着。